钓这么多鱼，哥。哎，你也来了是吧？哎呀，又空军了，空军好几天了。把鱼卖过2条行吧？要不媳妇不让进家，没法交代。不用卖，不用卖，天下钓着一家人，兄弟。来，谢哥。来，给谢哥，给你2条啊！谢哥。以后了多陪家人。行啊，该钓鱼，该陪家人啊！喂，媳妇儿，吃过烧油，今天钓到鱼了，媳妇儿，上家等我啊。谢哥，不用客气，不用。